好，来继续来到台中，这个台中后里的大型 Outlet 购物商场的第二期正式来开幕了。业者推出着100块看电影的活动，有大批民众排队来抢这个电影票。讲到台中各大 Outlet 这个卖场各有特色，讲因拢准备好啊，要伫个过年期间抢人客、抢业者。拜六早起10点半，商场未曾开幕，门口就真侪人排咧等要抢电影票。商场结合影城，佮推出100块看电影活动。大选后头一个周末，果然有真侪人来哩看电影。其他的秀影可能要200-300块。3天会不会都来看这100块的电影？不会啊，3天都过来看。商场伫去年耶诞节试营运3礼拜时间，人客量就超过60万，业者嘛估计年营业额有可能有到60亿。有最适合全家老少过来游玩的室内场域，有这个最优质新颖的电影院，同时呢，还有非常多的这个精品。新开幕日本商场2期，整体造型是欧洲风购物商场，加上游乐园，还有全台湾上界大型的摩天轮。来到这会耍的拢总有。伫台中港的三井奥莱商场，占地18公顷的卖场，表现的是日本的风格。海景摩天轮是一个真大的特色。今年12月开幕，估计规年的人客量会超过800万人次，是台中海线的主港。买库存品无一定爱走去郊区，伫台中市区的日料天地商场，充满美式休闲风格。因为伫车头附近，交通真方便。大概推出不良品大拍卖时，甲真侪小活动，嘛有真侪消费者专工去乌宝买过年啊。各大业者都已经准备好啊，就是要伫新年时抢到好头彩。